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百科太太。今天我们要聊的是一个非常重要却常常被忽视的话题——肺部健康。在现代社会，空气污染、吸烟、油烟等外部因素让我们的肺部承受着巨大的压力。很多人常年被咳嗽、气喘、胸闷等问题困扰，却不知道如何从根本上改善。其实，清理肺部毒素并不难，只要掌握这个医生从不轻易透露的清肺秘方，连续喝它7天，就能让你的肺部焕然一新，咳嗽气喘全消失。为什么肺部毒素堆积如此危险？肺部是我们呼吸系统的核心，负责将氧气输送到全身，同时排出二氧化碳和毒素。然而，长期暴露在污染环境中，肺部会积累大量有害物质，导致功能下降。轻则引发咳嗽、气喘，重则可能诱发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甚至肺癌。因此，定期清理肺部毒素至关重要。今天要分享的这个秘方简单易行，食材也非常特别，它是罗汉果陈皮茶。你可能听说过罗汉果润喉，但你知道它对肺部健康的神奇功效吗？罗汉果陈皮茶的神奇功效。1. 罗汉果。罗汉果被称为神仙果，富含天然甜味剂和多种抗氧化物质，能够清除肺部自由基，减少炎症。同时，罗汉果中的活性成分可以吸附肺部毒素，帮助排出体外。2. 陈皮。陈皮是晒干的橘子皮，具有理气化痰、舒缓呼吸道的作用。它还能促进消化，增强身体的排毒能力。如何制作罗汉果陈皮茶？材料：罗汉果1个，陈皮5克，清水500毫升。步骤：1. 将罗汉果敲碎，取出果肉备用。2. 将陈皮用清水冲洗干净。3. 将罗汉果肉和陈皮放入锅中，加入500毫升清水，煮沸后转小火煮10分钟。4. 关火后，盖上锅盖焖5分钟，让味道充分释放。5. 过滤掉渣子，将茶倒入杯中即可饮用。饮用方法：每天早晚各喝1杯，连续喝7天。你会发现咳嗽和气喘明显减轻，呼吸变得更加顺畅，整个人都感觉轻松了许多。温馨提示：1. 如果你有糖尿病，可以减少罗汉果的用量，因为罗汉果本身带有天然甜味。2. 饮用期间，尽量避免吸烟和接触污染环境，让肺部得到充分修复。3. 如果症状严重或长期未缓解，建议及时就医，配合专业治疗。肺部健康是我们整体健康的基础，清理肺部毒素不仅能改善呼吸问题，还能提升免疫力，让你焕发活力。赶快试试这个医生从不轻易透露的清肺秘方吧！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、分享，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获取更多健康小贴士。我们下期再见。